他就是咳好久了，就是2、3年了，就是好。我们还做了雾化，今年做了几个月了。做了几个月雾化，是猛龙斯的还是？有没有比赛流鼻涕现象？我们有过敏性鼻炎，就是打喷嚏。是过敏性体质的。肯定是过敏性体质。就是时不时打个喷嚏，时不时打个喷嚏。来，张嘴看一下啊，舌正传。舌的，用舌的，那个舌的。含体的，脾胃不能差。对。出汗多吧？出汗。特别出汗，就是这里边，只要一出去就是汗。脖子跟头容易出汗，睡觉的时候。脾虚咳嗽，脾虚所导致。还有就是上个月哈，我们家邻居感冒了，他跟他玩一下，好咳，晚上就咳的就跳起来咳，就是咳的这样子。然后我跟他吃了5天的阿奇尼素。你这种时候不能再吃那种止咳化痰的药。他没办法的，他控制不了啊。你现在开始先吃高温调脾胃，调脾胃期间，然后观察出汗量会不会减少，出汗量一减少的话，你的咳嗽能控制下来。如果出汗量减少的话，你咳嗽他就特别出汗。脾虚、体虚所导致的。我让他一定要调理好脾胃，如果出虚汗的量不减少的话，这个咳嗽根本就断不了根。这个孩子属于一个过敏性体质，在中医里面也称为寒湿体质。调理脾胃的目的，第一个就是帮助化痰，因为脾胃为生痰之源，如果源头不止住的话，这个痰就会源源不断的生出来，咳嗽就很难去痊愈。第二个，调理脾胃目的就是增加胃气来止汗。胃表之气可以固护皮毛，所以如果胃气增强的话，毛孔它的收缩能力就比较强，就容易把那个汗给止住，就不会一出虚汗，那个邪气容易进来，就会引起咳嗽。